OK，那现在由我来讲解 ADL 2023作业三。这次作业的主题是 LLM Tuning。首先，先来介绍一下这次要做的 task。我们这次希望同学们练习的是在 LLM 上面做 Instruction Tuning。我们有准备一些有关于在文言文以及白话文之间做转换的 Instruction Data，那就是像下面这两个例子。而我们这次要请同学们 fine tune 的 LLM 是台湾 Llama。台湾 Llama 是由 MuLab 的林燕婷同学，她基于 Llama 2所开发出来的支援繁体中文的 LLM。那同学们可以去台湾 Llama 的 GitHub Repo 去得到有关更多台湾 Llama training 所使用的资料，或者是它的表现等等的资讯，或者是去台湾 Llama 的 online demo 网站，实际上去玩玩看。而我们希望同学们用来 fine tune 的方法是 low rank adaptation，简称 LoRA。LoRA 是一种 parameter efficient fine tuning 的方式，它的概念呢是在 LLM 里面的一些 weight matrix 旁边平行的插入 external 的 module，就像是下面这里红色的部分。而对于一个 input vector x，原本的做法是将 x 透过这个 weight matrix 得到它的 output h。而在加入 LoRA module 之后，这个 x 就会透过 LoRA module 先 map 成一个 r 维度的 vector，然后再把这个 r 维的 vector map 到它原本的 output space 上面，得到 delta h。将原本的 weight matrix 得到的 output h 和这个 delta h 相加，就会是加入 LoRA module 之后的 output h prime。那可以注意到的是，这里的 r 是可以是非常小的，而这些 LoRA module 的参数量最主要就是取决于 r 的大小。那这样子的好处就是，当我们在 fine tune LLM 的时候，可以让 LLM 里面原本的 pre-train weight 都是 frozen 的，只是去 update LoRA module 的参数，那这样就可以大幅的减少我们需要 update 的参数数量。那这就是 LoRA 的概念，而这次作业我们会利用到的是 qLoRA fine tuning。qLoRA 是一种将 LLM 利用 full bit quantization 储存，并在计算 LoRA parameter 的 weight gradient 的时候，使用16 bit 的 float。那这样的好处呢，是减少 LLM 在 fine tune 时所使用到的 memory，并且能维持住 model 的 performance。那在这次的作业里面，利用 qLoRA 的方式，就可以在一般的 GPU 上面去做台湾 Llama 的 fine tuning。接下来是这次作业实验的 setting，我们总共准备了10000笔的 training data，250笔的 public testing data，以及250笔的 private testing data。不过用全部的10000笔 training data 来做 LLM tuning，可能要花费非常久的时间。因此，同学们可以衡量一下自己的计算资源，那 sample 出其中的一些 data 来做 LLM tuning 即可。那在我们的实验里面，假如有用正确的方式来做 tuning 的话，其实3000笔 data 就可以过我们的 baseline。至于 evaluation 的方面，这次作业使用的是 perplexity。那我们有把相关的 code 写在 ppl 点 py 里面。那到时候我们再去测试你们的 model 的时候，也会就是使用 ppl 点 py 来去做测试。接下来是 data format 的部分，这次的 data 会用 JSON file 来存，每一笔 data 都会有一个 ID、一个 instruction 以及它所对应的 output。再来是一些有关于这次作业的规定。首先，这次作业同学们可以用的台湾 Llama Checkpoint 是台湾 Llama 7B V2.0 Chat，请同学们不要拿其他 LLM 来做 tuning。再来是 package 的部分，这次我们规定同学们除了下面规定的这些 package 的版本以外，其他的 package 则没有任何限制，同学们可以去自由的做使用。再来是一些禁止的事项。首先，请同学们不要上网找额外的资料来做 training，也不要去找 private testing data 的 label。再来，请不要有任何作弊或者是抄袭的行为，
这些行为包括但不限于直接使用别人的 code，不管是在网络上找的，或者是同学写好的 code 都不行，或者是去拿别人这次作业的结果，可能是 train 好的 model 或者是 report 等等的，也都是禁止事项。也请同学们不要把自己做出来的结果拿去给别人看。那也不要在 deadline 以前将你的 code 去 publish 出来。违反以上这些规定的话，可能会有严重的处罚。那再来是有关这次作业 submission 的部分。首先，这次作业要请同学们缴交一个档名为自己学号的 folder 的 zip 档到 NTU Core 上。那这个 folder 里面要包含以下的档案。首先是 download 点 sh，这次 download 点 sh 要下载下来的是你们 train 好的 LoRa 的 PFT config 以及它们的 weight。请同学们不要在 download 点 sh 将台湾 Llama 的 checkpoint 载下来。再来，请同学们不要在 deadline 之后去改这些要被载下来的档案，不然会被视为作弊。还有就是，请确保说 download 点 sh 不会下载超过 4GB 的东西，而 download 的时间也不会超过1个小时。再来，请不要用 download 点 sh 做 download 以外的事情，包括设定环境等等之类的。那助教会在跑测试程式之前，先去跑你们的 download 点 sh。再来是 utils 点 py，我们会请同学们在里面去完成两个 function。首先是 get prompt，这个 function 的 input 是一个 instruction，那你可以利用这个 function 来去对这个 instruction 做一些 processing，然后去得到最后要 input 到 LLM 里面的 prompt。再来是 get bnb config，请同学们用这个 function 去回传你们的 bnb configuration 来去 quantize 你们的 model。那在投影片的最后会教大家怎么去做这些 quantization。而这两个 function 会如何做使用，已经写在 ppl 点 py 里面，请确保说完成这两个 function 之后，可以去顺利的执行 ppl 点 py。再来是 readme 的部分，请同学们在 readme 里面详细的去写说怎么去 set up 你们的 environment，以及如何去 train 你们的 model。那如果没有缴交 readme，或者是里面是空的话，那我们会扣你2分。那在需要的时候，我们会请你照着 README 上面的指示去 reproduce 你的结果。那假如结果没有办法被 reproduce 的话，那可能就会扣一些分数。再是 run 点 sh，这次的 run 点 sh 要做的事情是要请同学们利用你们 fine tune 好的 model 对于 testing 的 data 去做 text generation，并将 predict 出来的结果存成一个 JSON 档。run 点 sh 要吃三个 argument，首先是 model 的 path，也就是放你们 download 点 sh download 下来的档案的 folder 的 path，然后再来是 input 以及 output file 的 path。那这里的 input file 会和 private test 点 json 是一样的 format。那 TA 在执行 run 点 sh 之前，会先执行你们的 download 点 sh，将 model 下载下来。然后，请确保说 run 点 sh 可以在2个小时内执行完成。再来是 prediction 点 json，那这个部分呢，要请同学们用刚刚的 run 点 sh 输入 private test 点 json 来得到 text generation 的结果。那这些结果要被存在一个 json 档案里面，里面的每个 prediction 要包括 model generate 出来的 text 以及它所对应的 ID。然后，请同学们记得对每一个 output 的 text 做一些 post processing，让他们不要将原本的 prompt 以及 special token 包含在里面。接下来是 execution environment，助教会在以下环境里面去跑 ppl 点 py 以及你们的 run 点 sh，请同学们特别注意到，我们的 GPU 只有 8GB 的 VRAM。grading 的方面，总分是20分。Model performance 的部分会占5%，其中包括 public baseline 和 private baseline 会各占2%，以及 human evaluation 会占1%。Report 的部分则会有15分以及2分的 bonus。请特别注意到，假如我们没办法顺利执行你们的 script 的话，
有可能会扣掉在 model performance 这部分的分数。接下来是 late submission 的部分，我们将迟交几天，会有怎样的 penalty 都写在这一页，请同学们一定要注意 deadline 的时间，并且我们判定 late submission 的方式是看最后一次 submission 的时间。因此，假如你在 deadline 之后还是去修改你的 submission 的话，就会有 penalty。再来是 report 的部分。第一个题组是 LLM tuning。首先，请描述你 training 时用了多少 data，你怎么去 fine tune 你的 model，以及你所使用的 hyperparameter。那这部分总共占6分。再来，请说明你在 public testing set 做出来的结果如何，并画出你的 learning curve。这部分总共占4分。再来是第二个题组，要请你们尝试看看用不同的方式让 model 做 inference。首先是 zero shot 的方式，请说明一下你们是用怎样的 prompt 以及怎样的 setting。再来是 few shot 的方式，一样请说明一下你是使用怎样的 prompt 以及怎样的 setting，并且请说明你使用了多少 in context 的 example，以及你怎么做，以及你怎么去选择这些 in context example。最后，请比较一下 zero shot、few shot 以及 LoRA 做出来的结果的差异。再来是 bonus 的部分，总共会有2分，请尝试看看不同的 PLM，或者是使用不同的 LLM tuning 的方式来做实验。那在这次的 bonus 呢，请详细描述你实验的 setting，并且将它做出来的结果和原本的方式来做比较。那我这边来讲一下子红我的 guide。那首先，我们这次作业的 task 会要用到 instruction tuning 嘛？那这边大概讲解一下，在我们作业的情境中是要怎么去实做的。那基本上我们在做 instruction tuning 的时候，我们会给 model 一个 prompt，然后期待它回答一个我们要的 answer 嘛。那所以基本上我们会把这个要 input 的东西 formulate 成这样的形式，那就是会有前面有 begin of sentence，然后这就是 prompt，然后后面是这个 model 我们希望 model 回答的这个 answer，然后 end of sentence，然后其实后面是如果有需要的话，就是会加上 padding。那我们会希望 model 根据我们给它的这个 prompt，去回答出对应我们想得到的 answer，所以我们在计算 loss 的时候呢，我们就会针对这个 answer 的部分呢，希望它去产生这样的这个 sequence。那因为是做这个 nest token prediction 嘛，所以基本上它要算 loss 的地方就会从我们这个 prompt 最后一个 token 开始，然后去计算下一个产生这个 answer 的第一个 token 的希望它可以产生出这个 token。然后一直到 answer 的最后，会希望要产生一个这个end of sentence 结束这个回答这样子。那所以这个部分就是要计算 loss 的部分，用这样的方式去训练我们的模型，希望它可以根据这样的这个 prompt 而产生我们想要的 answer。那要如何把我们这次作业的资料 formulate 成这样的形式呢？那首先我们这个资料中会有一个 instruction。是可能是要翻译成文言文或翻译成白话文这样的 instruction，然后会有一个对应的这个 output 嘛，就是我们想要的 answer。那首先我们会先把这个 instruction 呢去，透过这个 get prompt 这个 function，也就是同学们要去写这个 function，或者你要直接使用助教提供的 default 的 get prompt 也是 OK 的。那这个 get prompt 的这个 function 就会把我们的 instruction 呢转换成一个可以直接去 prompt model 的形式。那基本上这个 model 呢，我们这个台湾 Llama 是 for chat 的嘛，那所以基本上它就会比较好的 prompt 就会是一个这个有一个user 的这个 instruction，然后期待 assistant 去把它完成的这样的形式。那这也是为什么就是我们会希望同学们建议同学们可以先试试看直接使用这个助教提供的这个这个 get prompt 的这个 format，因为这个台湾 Llama 一开始在
做前面的 instruction tuning 的时候呢，它其实就是 follow 这样的这个 prompt 的形式。那所以我们在训练的时候呢，我们就一样，可以 follow 这个形式，然后把我们的这个资料中的 instruction 呢，转换成这样的 prompt，然后当做这个前面这个 prompt 的部分。那 model 我们会希望 model 看到这个 prompt 之后，它能够去做到对应的回复。那所以后面的 answer 就直接放我们这个dataset 里面中的 output 的部分，然后一样加上这个 begin of sentence 跟 end of sentence，然后最后如果有需要做 padding 的话，后面有 padding 这样子。那形成这样整个一个 sequence 之后呢，就可以当做我们这个 model 的 input 来做 training 或者做 inference 这样子。好，那在 evaluation 的时候，我们这些作业会用到 perplexity 来做 evaluation。那这是助教所定义的 perplexity，我们只会去计算产生这个 answer 就是 output 的部分的 perplexity 这样子。那所以基本上就会是input 会是一个begin of sentence，然后prompt，那这个 prompt 就是会用同学们的get prompt 来得到这个对应的 prompt based on 这个 instruction。那接着后面会是 answer 的部分。那这样我们把这一串丢给这个model 之后呢，会得到它去产生后面这个 answer，一直到这个end of sentence 的一个几率嘛。那基本上就去算这边产生这后面这一段的这个困惑度，来当做这个 perplexity 的部分，然后来作为 evaluation 的标准。那详细的内容可以再去参考这个助教所提供的 PPL 点排。那最后则是说明一下 quantization 的部分。那这次作业我们同学们可以去使用QLORA，透过 quantization 的方式来让这个进一步减低我们需要用到的机体的用量。那quantization 的部分呢，我们希望同学去写一个这个 getBNB config 来回传一个指定的quantization 的 config。那这个 BNB config 是什么呢？它全名其实是这个bits and bytes config。那基本上同学们就是要去写一个填上这个 config 里面的内容，然后并且用透过这个function 把它回传给我们，这样呢助教就会以它来做这个这个 quantization 的 config，然后来做这个model 的这个测试这样子。那至于这个 bits and byte config，实际上要怎么使用呢？助教这边有给一些连结，就请同学自行去参考里面的一些教学，然后可以去理解说大概是要怎么去设置它，然后并且通过这个设置能够让我们的 model 在做 inference 的时候呢，也就是最后在算助教这边在帮你们算这个 PPL 的时候呢，要能够在8GB 的显存里面能够顺利的执行完成这样子。好，那以上就是这个 guide 的部分啊。如果同学们对任何地方还不熟悉，那可以再去多看一些这边我们提供的 reference，或是再进行来问助教。然后最后面则是附上我们这个 TA 的 email，还有这次的 TA hour，分别是在礼拜二的早上11点到12点，然后在德天五二四，以及在礼拜五的下午2点到3点，也是在德天五二四。好，那以上就是这次作业的说明，谢谢大家。